就把我当老婆了。最近胖胖总是用奇怪的眼神看着我，不处。起初我以为他只是想和我玩，没想到他变得越来越离谱，总是在我手上蹭来蹭去，哼哼唧唧。我和他说我喜欢这样的，他直接把我往线咬断了。每次我洗澡的时候，他都会过来偷看。看来只能出绝招了。儿子看了，睡觉了，把我手机。